何先生的暧昧举动让王女士辗转难眠，伤心不已。想当初丈夫落寞时，是她不顾亲朋好友的反对，不畏流言，不惧倒贴，为爱义无反顾。婚后她带领丈夫在事业上并肩作战，把八岁的继子养育成人。她想不通为何丈夫还不知足，为何继子还不懂感恩。虽说为了毕业证的事母子俩不欢而散，但王女士心里始终惦记着继子。见此情景，主持人张婷顺势问起了继子的情况。到现在孩子的学费交了还是没交？没有，昨天他已经叫退学了。退学了啊？这个我不知道，他自从那次挂了电话之后他都没有跟我打过电话。 没有，他昨天退学我也不知道，没有跟我说。退学这么重要的事，王女士竟然不知情，这究竟是怎么回事？小何又会如何看待继母这些年的付出？现在你是在实习工作是吗？对啊。啊，是稳定下来了还是说一段时间？稳定下来了。啊，好。爸爸说你已经把那个学校已经退学了，这是你的决定吗？啊，是啊。为什么要退学呢？因为不想要那毕业证呗，就不想再读了不？如果还可以去拿回这个毕业证，交钱能拿回的话，你愿意再回到学校去把这个毕业证拿到手吗？我不要了。为什么呢？开始你不是想要毕业证的吗？那开始嘛，我后面想明白了嘛，就感觉这毕业证没啥用啊，反正我以后都出来工作了，不要这毕业证。想通了是吧？觉得无所谓是吗？对啊。当时那个没有给你这个交这个钱，没有拿这个毕业证，你会对他们生气吗？那时候会，但后面想明白了就没什么了。爸爸提到的，其实你们在一起的时间是很少，有挺大的遗憾的。小何，对于你自己的这十年的成长，你心里有没有什么想要说的话，或者委屈的地方也好，跟他们讲一讲好吗？没有。不觉得难受吗？不觉得。爸爸会觉得就是跟你在一起相处的时间挺少的，其实心里有一些难受。我觉得没必要啊。跟妈妈在一起的相处，你对她有什么想要说的话吗？就感觉他们都挺辛苦的吧，我就是现在也长大了，也出来自己也工作了，能体谅到他们的那个辛苦的嘛。嗯。然后就不想再跟他们。对于他们两个人这个相处，你有什么想要对他们讲的吗？就各退一步嘛，要是吵架的话让一步嘛，道歉嘛。是互相道歉还是你指谁要道歉？我老爸先嘛，反正怎么说也是个男的嘛是吧。嗯。怎么样也得让着女的嘛。嗯。老妈这几年就付出的很多嘛，很辛苦。儿子心里有数的对吧？啊。王女士你好。华龙现在妈妈。老妈现在妈妈在讲起跟你老爸调解。妈妈你咋了？别哭先嘛。嗯，怎么办呀？没什么，就是你也知道老爸跟老妈一直以来都是存在很多问题，你放学回来都知道老爸的问题，特别是16年你所搞到那年，你是不是知道他一天到晚都不回家？嗯，是不是你所搞到的都是我帮你打理的，帮你一回来儿子心里有数的，这些都是我做的。你老爸一年到晚都很少回家的。他现在一个人在外面工作，你跟他有什么要叮嘱的吗？你现在已经定下来了是吧？对啊，没有，我现在还在实习期嘛，实习期过不就定下来了嘛。哦，那你自己要小心点了，在那边是吧，一个人。嗯嗯，那你们那边怎么样？现在还不知道，正在调解。小何，你放心工作，这个调解还在继续啊。有了结果以后，让爸爸给你发个微信，跟你说一下，好吧？嗯，好。嗯。